感谢您收看今天的大爱人物志，我是阿明。我听讲啊，红包当中做主者，后悔相修，形形色色。今天就要介绍一对同行慈济菩萨道的志工夫妻档，来自新北市土城的张阿雪师姐，欢迎过来。阿明师兄好，全球观众大家好，感恩还有大家的师兄吕义忠阿忠师兄，感恩慈济的师兄大家好，感恩还有吕师兄的母鸡翁文宏师兄，全球的观众大家好，感恩还有阿忠哥的小鸡啊李明章师兄，大家好，感恩哦，今天三代同堂乐淘淘啊，说到这对夫妻做慈济啊，谁先做嘞？师姐先做，师姐做了之后啊，想尽办法设计他家的师兄进来做，想不到师兄进来之后啊，哎呦，反而跟师姐讲说，你哪不爱跟关系呢？我要追过你啦。后来真的追过了，特别是在师兄退休之后，去年啊，在三峡的慈济园区做要送到菲律宾组合这个组合教室的这些备料的时候啊，他整整做了六个多月，而且啊，明明一个月加三十天三十一天，伊跟我讲啊，伊一个月做三十五天的志工啊。到底怎么做的能够有多出这么多的时间投入在慈济的事业领域呢？我们来看这对夫妻快乐同行菩萨道的故事。我们拍一点有意的是以身作则啊，先做完款参加活动，他都会带我们先把那个现场先布置好，把准备的东西他都会先带来。不管是大型环保日还是一般活动，吕义忠率先带头把场地布置好，做志工当先锋。可是过去妻子邀约他做环保的时候，却是半推半就。以前骑车载妻子到环保点后就想回家，没想到因为另一半和志工想方设法邀约，造就了现在积极有为的吕义忠。那我就跟他讲说，师兄，我们今天哦，那个师兄很缺少呢，你要不要帮我们去跟车啊？他也没有讲啊，他就跟着上车就去了。结果他第二个月又来了，那我也是请他去跟车啊，让他去体会说，我们慈济是在做什么啊？怎么做？第一次虽然有点不愿意，但是第二次他就找到你那个各种的奥秘哦，第三次他自动来了。这个你拢另外卖吼，这菜另外卖，唔好囥做伙，因为伊介绍较好，介绍较几落角咧。啊，我搭不快安尼啊。这个要回去摘吗？要。有一天他就说：“你不赶快一点，我要追过你。”我就说，我好高兴，我就等着你这一句话，我就是在等你呀。啊，我为啥要去你？塑胶袋啊？塑胶袋啊，去你？塑胶袋啊，去你？人家要登环保站，今日为了人家无要交。积极的吕义忠除了自己投入，也带动大家。只要有人有心想要当志工，他一定用心陪伴。我记得我那时候刚加入慈济的时候，然后去参加医院志工，第一次回花莲。然后他就因为这样子，他陪我回去，所以说我在他身上学到很多东西，就是除了做事的一个准则之外，还有做人的一个务实。在做的当中，他也改变他的个性，不管碰到什么情景，他都忍下来，自己吞，自己消化。听见了，就家己囝用拍，啊，带孙煞袂拍的吼，不能打吼，哎呀！那谁的啊？我的小西游蛋奶子。基本上啊，勤务为先，就一个人出去，一个人在家看他呢。啊，假如星期六、星期天的话，就两个人出去啊，他就由他父母去照顾了。虽然目前为了照顾孙子，必须和妻子轮流在家，但是夫妻俩可没闲着，有勤务就出门，假日更不用说了。第一要务就是当志工。张阿雪说：“先生做事有责任，照顾孙子难不倒吕义忠，因为过去孩子可都是他一手带大的。”嗨，你个师公，嗨，
快点，你让师傅说嗨。师傅，所以以前你那台工嘛是拢师兄是不？因为我以前在上班拢轮三班制，三班制啊，还有轮到夜班，所以几乎都是他比较多。所以他现在过孙嘛是几乎，因为我外国出去采集呀，几乎也是他比较多。因为家是地区共同的啦，啊，所以家是不要说婚说啊，是男的是你的，你这个是你的，这个是我的，啊，所以大家共同把它弄好。所以我们都同进同出的啦，不管走到哪里，我们同进同出。啊，这是现在做慈济都卡同进同出的机会就比较少了。自从加入慈济后，其实夫妻俩很少有时间一起，两人各忙不同勤务。现在因为照顾孙子，有了更多的互动，但彼此都清楚，只要有时间，两个人就会把握机会，卖力投入当志工，为共同的信仰而努力。孩子真的是我们未来的希望，也如同我们进来慈济，也是从不懂、懵懂到越来越懂，哈，这点阿嬷嘛同款啦。我拄啊阿伯龙亚进前甲苏姐请教讲哦，哎奇怪呢。阮的同事去翕的时阵，敢若恁都穿长䘼的呢？即摆热到安尼，恁哪会即阵才来甲阮受阮的访问啊？伊讲哦，我都想讲，阮孙兄吼，啊都已经传承啊，伊即摆嘛无伫做干部啊，刚好。我讲我头洗落啊，唔着改洗啊水啊，哦。不过啊，凡走过必留下足迹啦，我还是要赞叹这对夫妻，特别是现在娶孙啊，啊他们两个现在怎么办？带孙子呢？他们跟儿子有默契，爱互恁拜六礼拜专心会当做志工啊。嗯。你怎麼跟他溝通啊？欸，說我們平常都有在做慈濟啊，啊，你小孩子你禮拜五你就要帶回去，禮拜五晚上要帶回去，你禮拜六禮拜天都要留給我們做我們的志業。啊，平常是就你兩個要自己劃劃，平常我們就兩個切磋，有勤務的話誰可以出去誰不能出去，對對對，要有個人帶孫，對，帶孫啊，啊，我給你們報告，孫子慢慢大完了，也可以同齊帶他出來做志工啊，讓他在愛的氛圍裡面長大，對，啊，今天日哦，讲实在，咱来感恩恁的家母啦。当时吼，啊无安尼设计哦，一句话安尼讲出来哦，你搁伫苦苦想讲啊，明仔喏，阮翁唔知渡会出来，渡袂出来。伊以前真正就是载你到门下口，啊，甲你放，伊就要回来啊。系啊，伊讲我去做，伊就欢喜啊。来哦，迄阵你安怎甲苏姐讲啊？唔然干啦，载人来，还怪载物件来啊？嘿，是载啥物件？在因厝的环保的物件哦，按有上呢，有甲咱讲，那个慈济道理都是慈济的道上的伴侣啊，哈哈。所以阿雪师姐甲讲，我就想要带阮家的孙仔出来，嘿，我就讲，啊无，我甲你讲，嘿，你下礼拜吼，下个月啦，大型回收的时候，你甲恁家的回收，嘿，拢叫恁师兄载来，啊，我来叫伊带车。哦，了解。啊，结果阿雪就照我这样，这样做了。然后，真正伊啊，迄个回收率嘛，甲物件载来。哦。物件伊扛了，伊要走啊。我讲孙兄，我讲今仔吼，足欠孙兄，你俩甲阮缀车好不？安尼。啊，但是他当时也没有表示，我就请他上车。你就上。哦，你也没有觉得说他没有出声，你都放帮伊走啊呢？无咧，趁机请他上车。嘿。坐车了，第二届我又叫师姐讲，第二届佫带伊来。嗯。结果第二届我也是照原来的方法讲，拜托你今仔佫安坐车。嗯。就第三个月他就自己来了。对。啊，家己来我就放手了，伊就了解。该一路慈济来走，路了走进来。哦，所以哦，这个师父引进门啊，修行在个人。哎呀，来，阿中孙仔，啊，出去踅踅收物件，你有啥物感觉？无奈后来，你也甲恁叔仔讲，你再不赶快，我要追过你了。因为出去做的当下吼，啊，感觉讲会用甲这个啥，甲人无爱物件啊，回收转来吼，用换钱吼，啊，这是一种好的代志啊，所以怎啊道理？了解，这是甲你细汉的时候艰苦有关的啊。嗯，有。听讲恁家以前少年的时阵是贫瘠贫富哦。嗯，对。因为咱细汉的时阵就是吃苦，啊有经过人来帮助，即马家己生活上过得比较好一点点，啊，所以我们就可以付出，我们就要来付出。安尼吼，安尼嘛恭喜你呢，
设计成功。感恩，阿妈，感恩我的母鸡，用心的在引导了，对吧？嗯嗯嗯，而且伊阁会报七头而已者。慈济虽然是圆形的跑道，我们不在乎谁先来后到，但是啊，真的要认真做哦。包含我刚才开场有讲嘛，明明一个月顶多31天啊，这个阿忠师兄怎么会说一个月做了35天的志工？一面完之后继续来看看，也带大家回到他过去服务的学校，他这位工友阿伯啊，如何跟大家打成一片。而且走到底的向左转。当年16岁的吕玉忠在这里工作，当了45年的工友后正式退休，被称为八朝元老的他，是因为在学校服务的45年当中，历经了8任校长。虽然退休，可是吕玉忠常常回来，大家口中的阿忠大哥可是很受欢迎的。阿忠先生完全有机，自己种，自己摘，自己洗，自己腌，自己泡。哦，你好厉害，这是经理太有爱心了。分享给我们同事大家吃，吃了40年，温大哥要折卖了。再到这边来，1/4的40年，真的哦。感谢阿忠大哥的爱心，大请慢用。过去45年的时间担任学校工友，做的是总务工作，不仅和大家结好缘，吕玉忠最擅长的就是把复杂的事情简单做，而他的专业也发挥在志工领域上。因为这个房子已经大概有40年没有打扫了，所以我们待会打扫的过程，我们全程一定要戴双层手套、塑胶加棉纱，还有那个头套跟口罩都不要拿下来，啊，雨衣我都有准备，真的要穿，拜托，我们保护自己也保护家人。那位广告来，快来了来了，你先阿公家要滴吧，家拢外滴，好，拢外滴好，我们搬了。用接力的来，用接力的来，接的靠我，靠我。今天的这个个案是一对70几岁的老夫妻，身体健康都不是很好，因为太太是做资源回收，所以她的家里环境4楼5楼很脏乱，他们想要说把房子整理干净，然后就是出租出去，他们才会有收入，不然他们现在生活是短缺的。好嘞，好嘞，卡袂遐重。40几位慈济志工总动员，要帮感恩户打扫。面对成堆的回收物，吕玉忠有一套，或许是当了45年总务工友累积经验，让打前锋的他做起事来特别有效率。这回罩拢无用，无就改那边，改下。嘿，回罩我改扣个，好，改你扣个嘿。六玻璃。好，安尼莫伤重，无去输，输影输这揢袂落去，嘿。这个灰啊，另外揢，无会破的。这块真重哦。这密集板。哎，这爱两个人扛。感恩我们李义忠师兄哦，他非常细微，一直在交代我们哈、哦，底层因为有破玻璃，因为40年没打扫了。里面的破玻璃一定要非常小心，还很贴心的还问我们的案子嘛，那个东西还要不要？我们这非常感恩，非常惜福。这个很好的，因为我在学校当工友哈，啊，也要常常整理仓库了哈，有些玻璃或是尖锐的东西啊，要特别小心哈。啊，抓东西的时候哈。啊，尽量是轻轻的抓，不要大力抓下去。抓下去的话，恐怕会受伤。受伤的话，因为这很脏的东西，恐怕会传染。小钉子哦，小心哦，这里我手握部分这里。小心哦，钉子哦，这里。是啊，那应该跟过来一边。嘿呀，啊，唔知道这个单，那空间唔再出来。感应个，感应。这个辛苦了，这辛苦了。
哎呀，那空间都够出来啊！志工花了整整五个小时才做好初步清理，把屋主四十多年来捡回来的回收物清光，后续还要进行修缮和布置。虽然打扫过程中，吕玉忠眼睛不断跑进灰尘，雨衣帽檐下全身已经湿透，但大家都不喊累，只想尽心尽力给屋主一个温暖的家。真的是有苦人走不出来，有福人就要走进去啊！很多人还在问说慈济在哪里，其实就在你的心里，你的眼里，就在你的左邻右舍的乡里里啊！看到这对夫妻啊，那天我去拼，不简单呢，四五楼安尼哭哭哭安尼搬物件落来呢，啊，看他整理了，焕然一新，窗明几净。心里有欢喜吧？嗯，他们有一个干净的家，对呀，有一个干净的地方可以摆床。嗯，哦，就像佛法进到我们的心里之后，你们接触了慈济之后，也将自己心里许多的无明烦恼都已经清楚了，真的是大圆净智啊！叔这爱改欧肉贼了，他手艺很好呢。你看刚才师兄去学校送大家吃那个桑葚呀，对，桑葚那的那的果粒呀、啊。伊做诶，伊个根长啊，听讲嘛，红豆，红豆种，红豆根长，真有名。无啦，大家无去养。啊，无去养，好，啊，缩小，缩小，缩小。听说是你自己发了一个愿，要来做这个东西义卖，捐慈济啊。对。迄个故事你讲我们听看卖好不好？因为那时候身体不是很好。哦。啊，在上班都时常请假。安尼。嗯。啊，可是这个东西我很爱玩，很爱玩啊，我都会去玩给大家品尝，很爱做这些小手艺，一些小的小的吃的东西给人家哈。啊，同事有一天就说：“你既然越来越进步了，为什么不卖？”哦，啊，我就问他们说：“我如果要做，你们要买吗？”当然要买。对，他说当然要买。哎，啊，我就开始预约了。前前后后，听说义卖。的钱都是也不扣掉成本就捐给慈济，对，全部捐给慈济，我就叫师兄来拿，啊，师兄就到家里来拿。那时候第一次就是做到有25,000，卖25,000哦，对，哇，啊，师兄就跟我说，师姐你成本是不是要不要拿起来？我说不要，我要付出，要全部捐就对了。对，啊，师兄就说啊，师姐你能舍就能得，来哦，关键字出来了，能舍就能得。为什么我特别强调这句话？师姐说，某一天她骑摩托车，动安定的时候，这句话跑出来了。为什么？因为刚好真的是真的灵验的，因为隔天我要去上班的时候，刚好那个土城的工业区啊，亚洲路那里，我拄啊动起安定，安怎？啊，拄啊手链那戴咧手诶，掉了2/3下来，搞我已经伤起来啊，嘿，伤起啊，啊咚咚叮，啊1/3就粘在手上，嗯，如果。前一天的时候，我启动它就掉下来了。啊，对啊，你有看到？都刚好红灯动了，刚好被我看到。所以你想到？对，所以想到昨天师兄给我的说，能舍就能得。所以真的是付出无所求。嗯，但是冥冥中哦，刚刚啊去暗暗啊来啊。啊，后来了，我包了差不多将近包了几年，我都付出啊，啊每年的付出，我越付出越多啊，啊我的体力不够啊，因为这个粽子大家一看起来就很清爽哦。听说最高纪录一个礼拜只剩睡几个小时，对对对，差不多8小时。端午节我都前两天我都要熬夜，但是后来啊，越做越发起啊，听说啊，在医生的治疗之下，还有师姐发好愿的状况之下，后来身体有够好啊啦。哎呦，哦，所以讲哦，也是要求医啦，不是说哎。当然，哦，所以寻求正规的医疗，自己又发好愿做好事，所做好事心发好愿，对，啊就能够愿愿皆成就皆圆满嘛。应该是这样子。一礼拜啊，无用安尼哦，讲一礼拜困8点钟，听起来是有点夸张啊。但是接下来听师兄讲的，一个月做35天，这我们就要赞叹一下了。啊，孙阿姨因为做过45年的工友啊，伊家仓管啊、仓储啦、管理，他很有他的一套啦吼。所以讲，你得逐工做这个代志对吧？是是。啊，为什么30天、30天？你讲你有法度做到35天，这什么意思啊？因为咱的料吼是拢为迄个中华来，啊伊啊来的时阵啊，早时啊、透早来就是爱六点半进前就赶到位啊。啊，所以咱6:30就爱迄个啥，爱来接料，爱来点火啊。因为
伊三甲做的时，实在是啊八点做到在下晡时啊四点。一般计工的时间，八点到下晡四点回家。嘿，对。啊，所以六点六点半就爱到伊啊。了解了解，所以前前后后东东东凑西凑凑一凑，就比人家多做了好几天。啊，所以啊，所以大家就要讲起讲，咱不是上三十一工，不是上三十工的，是上三十五工的。哎呦，啊，而且做四月，所以你做啊十月底，你逐工拢去。嘿嘿，逐工。嘿，对，逐工，嘿，一个月三十一工拢去。啊，你比以前做工又搁较认真，搁较拍拼嘞。啊，这家己欢喜做的。家己欢喜做的。嘿，啊，佫是要救人的，啊，所以免怠慢。好。所以说，你说，付出到底得到什么？我也不知道，但是得到快乐没有？有啊，特别是啊，叔兄后来甲叔姐啊，两个人安尼真俭吼，嘛有家己买厝，啊买当水人哦。但是啊，伊的厝水是没有增加，反而减少，因为他看到人家的家里桌上的两盘菜啊，他起了恻隐之心啊。听讲是一对翁仔某带几个囡仔？六个囡仔。所以一家八口。那细恁的厝，啊，你看伊唔甘了，所以讲你从厝税减少，因为伊咱去收厝税钱的时阵吼，啊，八人加两盘小菜，吼，啊，咱看安尼，咱家己以前个个遮艰苦，啊，即马一家人安尼吼，啊，一个先生趁钱，啊，要饲七个人，吼，啊，家己个家己单八人，啊，所以。那就讲啊，无我这个月减甲你收五百，啊收五百先吼，第二个月去收的时候变成两盘大的菜，哦啊尾来恁看看讲安尼，啊无阁是减收五百好啦，有影啊，五百对咱无迄落无差，啊但是对你着才好用，啊所以第二个月去收的时候，第三个月去收的时候，伊变三盘菜，哇啊。啊，后来我说，啊，无恁甲收，搁减五百，啊，然后收千五块安尼。后来听讲，家己嘛欠文钱出去买厝来啊。嘿嘿嘿。你看，伊就安尼欠，买当像你共款，滴水成河，粒米成箩，就像你对你的小鸡也一样啊。讲到睡厝啊，你捌甲伊睡过工厂啊？有啊，对。啊，以前就是我拄啊欠仓库，因家族。拄好仓库做，我老公啊，可能我爱睡你的仓库，伊讲伊就讲好，啊，比以前的市价较俗啊。唔啦，算较俗哦。听讲伊过来恁家做技工哦。对啊，什么意思？伊就讲我暗时有当时啊，我拢当时啊做就晚，爱看我电话开，伊就甲我弄门，弄门里来就甲我倒走。哇，对啊。啊，阮另外母子就讲，哎，有当时啊。伊就问我讲，暗顿有食无？阿伯，过年过年。我讲阿伯系啊。未付住。阿姨就讲，无你来阮家食啊。啊有，啊我派车去阮家食，伊就提物件来我食啊。哇，所以你看，这是不是就是爱跟善的循环？好险师姐后来答应师兄来上我们的节目，要不然这些可爱的故事啊，就没办法透过大爱台传送出去了。阿比来有下面款的心观吗？身体健康啊，快快乐乐的做瓷器，继续做下去，对不对？对。好，啊我就祝福你们哦。安心睡，快乐吃，欢喜笑，健康做。阿叔那一工一米大一寸，买当邀请出来做小志工，好不好？好。啊，感恩家母，感恩小鸡的赞叹，三代同堂一起来成就慈济的志业，感恩，祝福。